师长同志，23号海域附近通过信息网络传来敌情通报。S 国海军舰艇编队于7号晨6时许进入我领海以东300公里海域，目的不明，请师长指示。传过来。是。网络258栋。栋梁锁定258栋目标，立即查询手转专机的飞行位置。是。大鹏1号，听到请回答，报告飞行情况。大鹏1号，情况良好，随时保持联络。大鹏1号，明白。从舰队转来的敌情通报来看，很明显，他是冲着我们的新机场来的。师长，请望岛机场的竣工仪式会不会受影响？一定要保证竣工仪式按计划进行。是。命令101团做好准备。是。向舰队报告，我师已做好战斗准备，随时准备应对外国海军编队的动向。立即通知86号海域的我566号护卫舰，密切关注86号海域的动向。发现目标 ，X 国给我舰载机2架从旗舰上起飞，方位18度，距离300公里，已接近我领海上空。86飞机2架正向你飞来，意图不明。我护航战机马上起飞。大鹏1号明白。大鹏1号明白。动摇，2拐准备完毕，请求开车。动摇，2准备完毕，请求开车。可以开车，2拐明白。21明白。101团已做好了战斗准备，命令101团立即起飞。是。动摇，命令战斗起飞。2拐21，开车。2拐明白。21明白。2拐双机请求起飞，计时起飞。2拐明白。21明白。蓝舰1号
号，蓝箭1号，大鹏1号发现 S 火风神86飞机2架有干扰我正常飞行的企图，我护航机已经起飞，即将达到35号空域。大鹏1号明白，蓝箭1号，风神86干扰我飞机的企图明显，保持飞行状态，注意飞行安全。我护航机即将到达35号空域，风神86越来越无理了，按照正常航向飞行，保持距离，保持距离，密切注视。大鹏1号明白。执行通报。护航飞机目前的位置。首长，他们已经接近了35号空域。212管，报告情况。212情况如何？212情况良好，注意飞行高度，密切注意空中情况，及时报告。200明白。21明白。中央20021已接近护航空域，注意搜索。212管，看到风神86了没有？还没有，注意搜索。200明白。21明白。中央，我们已低空飞行，接近35号空域。中央，200双机已到达指定位置。中央，200双机已到达指定位置。2拐，首长专机已进入35号空域，注意保护。200明白。21明白。动摇。200发现目标。200发现目标。把他逼出去。注意距离和速度。 200明白。21明白。21听到。2拐请讲。我负责风神86，你负责保护首长专机。21明白。21听到，请回答。21听到，2拐请讲，跟上我。21明白。给你点厉害瞧瞧。我锁定他了。2拐干得漂亮。跑得都快呀。中央 ，A 机脱离，我双机进入护航位置。很好。